超大下一倍各种虾蟹拼盘，太高了。粉丝先吃。这脑子超大，带冰碴。暂停一下。拼盘这俩大虾头，这头还剥出链呢。
提前掰开了啊。闻啊，吃吧。吃熟的费劲，好吃不姑娘？好吃，好香。噎着了，刚才。妈妈，龙虾真好吃。好生吃吧。要花时间炒呢。
海鲜拼盘，炒蛋子下一遍。粉丝先吃。炒鸡蛋，这个不是坏，这是头子，蓝色的籽啊，不是鲜坏啊，是头子。这是头子，这是籽儿多。脑子等会儿吃。拼盘儿，今天拼盘漂亮吧？这个脑子也漂亮，今天画的恰到好处。今天红毛虾脑子超级大，
点凉了。蓝色虾冷的虾，这个虾5元60来。虾线也是红的。这个黄特别香，特别腻。这大脑子。
好的，下一位红油拼盘。今天这个做的是潮汕味的啊，再下一遍。一个就吃饱一杯。哇，这个脑子太香了，这脑子太大了，我的最爱。麻花。